湛蓝的海，绵延不绝的山。这里的情人湖公园没有情人，但是门口有着让铁道迷都为之疯狂的蒸汽火车。踏上传说中情侣一起携手走过，就会有好姻缘的情人桥。漫步于此，心情格外的放松。爬上老鹰岩，映入眼帘的竟是公路与海景。有如城堡般的情人塔矗立在山林之中，呼吸着芬多精，让山林的宁静开启了我们的旅程。金山地瓜绵密口感，替旅行烙下甜甜印记。金山温泉，丰富的矿物质是天然的疗愈力量，带走我们一天的疲劳。这一刻，时光仿佛静止，只有宁静和美好。砂岩经过积年累月的侵蚀风化，留下了不规则的岩面与美丽的纹路。一路上上爬，钻进金黄色的碉堡里，可以尽情地对着海边大喊嗨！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留下耐人寻味的艺术品。绿光船照亮海面，期待能带来丰收的渔获。月光伴随着海浪声，替皇冠海岸之旅画下完美句点。